验秀工具箱模具标准件，第一个就是零件库。好，我们先看一下左上角，这边就是零件库的大类，有很多个大类，这里面可以自己修改增加。然后每个大类有小类，比如我们先看一下，这里面在顶棍孔下面就有很多小类，这边就是小类。好，这里还有上一组跟下一组，这就说超过了这个显示的范围就叫下一组，或者我们直接这里也可以。那你点一下这里，就说选中哪一个，这里就会反白。我们也可以说单独在这里用鼠标点也可以，在这里也可以。然后这个就是图层，比如我们现在这里只有一个图层，好，我们新建一下图层。你看这里很多，就是说插入的时候，这个要放到哪一个层？那比如我们就放到0层就好了。然后这里就是插入的比例，比如1倍或者2倍，然后这里一个统一比例。比如我们不勾上的话，就说每个轴的比例不一样。我们先示范一下这个1倍的，然后再0层。好，我们看已经在0层了，然后它倍数是插入的是1倍。然后我们再输入一个2倍，我们看一下，现在这个倍数不一样。然后我们给不同的比例，比如我们这里是2倍，这 x 轴是1倍，然后把它放到中心线层，我们点一下，你看这里是这个 x 轴是1倍，y 轴是2倍，然后中心线层，然后这个是0层，你看。我们再看下面，这里就是角度。比如我们这里输个45度，你看这里就变成45度，也可以屏幕指定，我们这里插入，然后这里指定，这样你看这样可以拖着走，指定角度，这个就是分解，就是我们一般插入去的，你看这些都是快来的，然后我们可以点一下这里，好，你看这里就炸开来了，插入之后它会炸开来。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边的，这里是单独的在选，可以看图来选。然后这就是放大视图，比如我们可以放大来看一下，这就看得清楚一点。这个就是自定义零件库，就是修改这里面的零件啊、大项、小项都可以修改。我们等一下再讲。我们看一下，这就是插入图形，就把这个图形插到这个图档里面，我们点一下，或者我们这里双击也可以，比如我们双击这里一下。就相当于点的插入图形，或者双击一下这里也可以。好，我们现在就是看一下这个自定义零件库，我们点一下，这时候就会弹开一个验秀下杠 std 的文件，就是我们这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验秀工具箱下面，你看，就是这个文件。我们弹开的就是这个文件，我们看一下这文件的说明，就是如果我们要增加大项，看这个就属于大项。我们如果要增加这个的话，第一个就是名字，第二个就是大项下面的这些所有零件的列表的文件，你看就是这个名字，然后列表文件路径。好，我们打个比方，比如还有要增加，我们先在这个图框上面增加一个图框。那为什么验秀工具箱默认没有图框？因为每家公司的图框不一样，所以我没有把默认的图框加进去，还是根据你们公司不同，所以加上自己的就好了。我先示范一下如何把图框加上去。比如这个是图框，好，我们复制下来，放到验秀工具箱，按照目录下面有一个 std。这就是图框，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文件就知道了。你看这个图框是在这个 std 图框下面，我们打开，好，粘贴。然后在这个文件下面，配置文件下面，就是这个文件下面增加一项，告诉程序这个文件放在这里，就是这个路径是相对于验秀工具箱，就是这个路径，好，相对于验秀工具箱，注意。
然后再斜杠，我们是 A4，那就不用 A4 点 DWG， 不要后缀，我们只要 A4 就好了。然后关闭点保存，我们再打开，你看就是这个路径是相对于验秀工具箱，不要验秀工具箱以前的。好，我们再打开词库，你看现在马上刚才就是没有图形变成了 A4， 但这里没有幻灯片啊，就是没有幻灯片的话，我们就新建一个幻灯片。首先打开这个图形，双击一下打开，然后点环境设置自定义，这下面就有个创建幻灯片，我们点一下，你看它马上就提示创建完成。这个路径就是在我们图档路径，我们关闭就好了，关闭这个文档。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路径下面，你看多了一个幻灯片文件。我们再打开图框，你看马上这个幻灯片就有了，你看这里就马上就出来了。然后我们双击一下到这里插入，点一下这个点。好，我们现在发现点一下这个点，这个图框根本没有出现。那这时候我们就要最大范围，我们看一下，你看现在跑到这里来了。为什么这个图框会跑到这里来了？我们先点一下这个图块，你看这个基准点在这里，就表明我们这个图框这个文件的基准点没设置好，就是这里有一个基准点没设置好。好，我们先把坐标系 WUCS， 然后输入 W， 就是把坐标系放到世界坐标，然后移动点，比如我们基准点在哪里，你就现在点一下这个，我们把它移过去0多少0。好，我们再你看，就是把这个基点移到这个世界坐标的0点上面。这时候我们保存一下，再关闭。好，我们再打开词库，打开那个零件库，再点一下这个插入图形，我们再点这里。好，你看这里还是没有出现。那为什么我们改了还没有出现呢？因为它只要第一次读这个图块的时候，它会去读这个文件。等第二次它已经读到文档里面之后，它不会去读这个文件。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删掉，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再用清除，我们 PU 或者这个文件下面这里有一个清理，我们点下清理全部，把这些清掉。好，这时候我们再重新插入，双击一下这里。好，你看现在就好了。你看这个基点就正确了。如果基点不正确的话，就说我们倒回去文件里面改就好了。现在我们看的是单独在一个项目里面增加一个小的零件，那我们可以在这里增加大的项目，比如我们增加一个，像我们这个鸡嘴的话自己有了，比如我们再增加一些自己的标准的鸡嘴，就这个文件下面有3种鸡嘴，我们要增加到里面去。我们在这个验秀工具箱 STD 下面新建一个文件夹，接字 Z， 好，再把它粘贴进来，再新建一个文本文档，把它改成接字 Z。那注意这个后缀名，我们先倒回去看一下这个，看一下其他的配置。你看这个后缀名是不一样的，这个是配置设置。你看这个，我们这里是文本文档。所以我们要更改这个后缀名，我们就要，如果你的没有显示后缀名的话，就点工具文件夹选项，点下第2个查看，然后往下拉一点点，这里你看隐藏已知就是文件的后缀名，我们点一下，把这个勾勾去除掉，点一下应用，你看马上这里就看得到接字 TXT。然后我们看一下验秀工具箱支持的是点 INI， 而不是说点 TXT。你看这些都是 INI， 所以我们要改一下这里，把这个后缀改成 INI。那注意一定要在这个工具这里面把这个显示隐藏那个扩展名的我们要去除掉就好了，就能看到这个，然后来进行修改。然后我们就在这里面把这3个文件的路径填到这文本文档里面，就是 STD 斜杠接字 Z 斜杠1，注意不要点 DWG， 我们不要后缀，只要1就好了，把后缀去除掉。
总共有3个，我们每一个都加进去。好，这里就是说这里面我们做完了，接着我们就要做，在这个大项下面这个文件下面增加一个，比如我们在这下面，在第一个位置我们增加一个，这就是第一行就是名称，比如我们输入一个鸡嘴，然后把这个 std 2个斜杠，然后接之 z 这个文件夹再2个斜杠，接之 z 点 inl。 好，关闭，然后是否保存我们点是，我们再打开零件库，再点，你看这第一项就多了一个鸡嘴出来。那这时候看我们这鸡嘴下面就有3个文件了，你看1、2、3。那注意这里没有幻灯片，就表明我们这3个文件没有幻灯片，有文件但没有幻灯片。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倒回去这个接之 Z 的文件夹里面，打开，然后再用创建一个幻灯片，关闭掉，再用第2个也同样的创建，然后关闭掉。第3个继续创建幻灯片，然后关闭。我们再看，你看这里就多了3个幻灯片文件。我们再进入零件库，你看这个每个就对应的，我们点一下放大视图，你看这些都对应了有幻灯片了。好，我们再设置插入，我们点一下这里，你会发现现在这个选一下，你看现在又这个基点又不在上面，所以我们要重新设置一下，打开每一个文件，比如这个不在一起，我们同样的 UCS， 然后移动，选中这个基点，然后0.0，然后保存，关闭掉。再第2个也是同样的 UCS W， 然后移动0.0，第3个也是0.0。好，我们再进入零件库，再点一下这个插入视图。你看，现在还是说插入进来的，还是跑得很远很远，这基点还是不对。我们看一下，这里面还是有我们原先插进来的，所以我们删除掉，再用验修工具箱这个常用工具清理垃圾，我们点一下。好，再插入的话，我们再次打开零件库，再插入图形。你看还是不对，还没有清理掉。这样就清理掉了。插入图形。好，这样就表明我们刚才没有修改到。我们看一下其他的，你看这个就修改到了。这个也修改到了，那就表明第1个我们刚才没有修改到。UCSW， 你看，刚才这个根本不在，这个是在用户坐标，而不是在世界坐标。好，删掉。然后清理，再重新输进来，双击一下，你看现在就对了，双击一下，你看现在基点也对了，你看这些基点都对了。那就是说做这个文件的时候，这些文件
这基点一定要正确。那比如有可能就是说比如经常我们会移动标速啊，都会移动这个坐标。你不要说先把这样的话保存的话，它是不在世界坐标，它是在用户坐标上面。我们输入的时候，它还是在0点，它是大概就是在这个点上面。所以我们要先 UCS 把这个坐标调到世界坐标。你看这坐标跟刚才的用户坐标是有区别的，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不然的话到时候就是说插入这个基点就是会跑得很远很远，找都找不到。